老公，上次那个我们说关于那个判例法和条文法的时候，你举了一个例子，说是关于一个掏鸟蛋的一个案子，那个你说一下呗，我估计可能很多人不知道。他这个案子本身呢，没什么好说的，但是我觉得这个案子它对整个中国司法制度，特别是对国民性这个影响，这个是值得说的。案子本身呢，它就是某地，中国某地，应该大概是那个江苏、安徽一带了，就是反正总之是长江以北了。不是长江以北也不重要。总之呢，就是说有那么一两个人，两三个人，年纪不大，是17、18呀，还是21、22啊？可能那个案子是17、18岁的高中生，另外一个案子可能是20、23岁的年轻人啊。总之呢，就是年轻人。因为这案子不是一起几起，不同地方就几起。总之就年轻人手欠，上诉掏鸟窝。结果那个鸟呢是个珍稀保护动物，是几类几级的，然后给判了10年呐、5年呐、等等的就是从一般的民情来看呢，你觉得呢？你听说这个事儿，你自己的感觉呢？我觉得判的有点重吧，要判那么多年。对呀，那你为什么会觉得重呢？有自私的一面，相比那些珍稀动物来说，这个孩子。你为什么会觉得重？没有自私的一面。因为感觉有很多坏人做了坏事，他不是判的那么轻。对。对不对？这是大多数的民意是这样的。大多数的民意呢，不能够直接的判定一件事情，它值得判多重。对不对？掏鸟蛋，杀死一只知更鸟，到底值得判多重呢？你说要杀一个人，那以命抵命，按照这个死刑没有被废除的这些国家的一般的价值观，那以杀人偿命，欠债还钱，对等原则嘛，对不对？你杀一个人，你就应该受到惩罚，受到应有的惩罚，就是对应的就是死嘛。你让一个生命消失了，你的生命也应该消失，这对等惩罚嘛。你欠人100块钱，你就应该还人100块钱。是不是还101、105那是另外一件事情，你起码你本金要还给人家，对不对？杀人偿命，欠债还钱，天经地义，这就是自然法则，这就是自然法，是吧？那么但是在掏鸟蛋这个事，你掏一个什么鸟就应该是判3年，掏一个什么鸟应该判10年，这个大家很难去判断。对啊。但是为什么大家都会普遍觉得重了呢？你说这个鸟是天鹅，你说这个鸟是凤凰，凤凰我传说中的就这么一个鸟蛋，叫你掏了，给你煎了吃了，那判多少年呢？他没有一个很清晰的概念，那么为什么还会觉得判重判轻的呢？就是因为它有个对比，主要是对比中国普遍存在的这些贪官。你说一个鸟蛋，因为很多事情在这个商品社会、经济社会，很多事情是要归结于这个用金钱来衡量的。你说一个珍稀动物，它整个的影响值多少钱，对吧？你说珍稀动物对整个自然界它这个链条当中起到了一些重要的作用，最后你不还得是可以折算成金钱吗？人家动不动把一座山都平掉了，那里面有多少鸟蛋呢？是不是啊？那挖山的，那个修大坝的，把一条河给拦住了，那里面有多少鱼多少鸟？那个水位上涨之后，有多少鸟窝被淹没呀？对呀。那值多少钱啊？那不也能判断出来多少钱？他觉得因为我们要发多少电，所以呢，什么张飞庙被淹了，什么哪个山被淹了，也就值得了，对不对？它有一个对等嘛，它有用一个未来的收益来对冲抵眼前的损失嘛，对不对？那既然是那个因为有未来收益可以冲眼前损失，那么那个鸟窝被毁了，甚至什么张飞庙被淹了，对吧？甚至很多人家拆迁呐、搬走啊，颠沛流离，生活遭到重大损失，生活都被改变了，也是觉得是值得的。那背后的原因就是因为有钱衡量可以收入多少亿，对不对？OK， 那么对应的话，贪污多少亿呢？是不是？那么很多就是既然很多这个善与恶的惩罚是可以用金钱来折算和衡量的，
那么所以刑法有一条就是多少多少万以上应该判死刑，金额越大惩罚越重嘛，极端就判死刑。多少万判死刑呢？中国的法律规定是30万，贪官贪污30万以上就够死刑的额度了。那不是多去了？对呀、然后呢，他们有贪几个亿的，最后还不就是判几年就拉倒了？给社会直接造成的财富的损失达到几个亿、10几亿的这种，判几年就完事儿了。有些人缓期。掏了鸟蛋，这种责任能金钱都搞得含糊不清的，判10年。所以大家有一个很朴素的感觉，就是判重了，就是对应那个轻了。当然，我觉得这个还是最基本的，这是最基本的一个层面。其实呢，法律的意义在于什么呢？你是通过法律来让这个自然界运行的更顺畅吗？不是，法律是维护社会秩序的。它是道德的最低底线嘛？对，就教科书上面这么说的。可以这么说。它法律啊，它实际上它不仅仅是维护这个道德底线，它很大程度上也有一个救济的功能。比如说张寡妇门，被李流氓给踹坏了，对不对？那惩罚李流氓，叫他赔张寡妇的门，这个对张寡妇是一种救济，对不对？那么你这个救济本身这个价值是很重要的，它既维护了整个社会运行，它又保护了这个社会向善的那一面，惩罚。它通过惩罚，惩恶扬善，惩恶扬善，它这个共同使这个社会运行的更好。所以其中扬善的这一面也是法律要做的。那么这里就有一个问题了。这个把掏鸟蛋的少年给判这么重的刑，惩了什么恶呢？扬了什么善呢？没有，没有。一个能够被人掏到的鸟蛋，他肯定是误打误撞落到，因为现在人都不会到山里面去，那山都被破坏成什么样子了，对不对？哪来的那什么不存在的自然的栖息地已经很少，几乎都没有了，对不对？当然我们也不去推理了，就是说他掏鸟蛋的不对 ，OK，但是你给他判10年以后，这个是对这个社会成员一个极大的摧毁。监狱里面是什么地方？正常来讲，监狱里面都是坏人待的地方。他因为一个无意的行为，你就把他放在一个坏人成堆的地方，一放10年，28岁放进去，38岁出来，18岁放进去，28岁出来，人生有几个10年啊？你让他承受了一个什么东西？他本来是可以自由的在这个社会上去接触啊，应该更好的东西，现在你把放到监狱里面、高墙里面，封闭他的自由，他能学到什么？对吧？实际上你等于说你等你把他放出来了，等这个少年出来以后，他是一个受惩戒的人，他心怀怨恨是不是很正常？对，心里有点变态是不是很正常？这件事情，掏鸟蛋被判10年这件事情，他的坏不仅仅是坏在了判10年重过那些贪官污吏，给社会造成更大危害的那些罪犯的惩处，太重了，是不是？重于他们太多了。它不仅仅在于这个，还在于呢对这一个社会成员的一个摧毁。那没有彻底毁呀，那还非得要彻底毁吗？谁说哎呀，那没有彻底毁，他18岁关进去，28岁出来，活80岁，后面还有多少年 ？OK， 行啊，这好比是身上有4只，我给你砍掉1只，你还有3只，那来吧，对不对？谁说这种话，谁来让我砍掉1只来？人正常来讲，他的损失都是不应该发生的，是不是？你作为法律，你不去救济一个人，你反而去毁掉一个人，哪怕毁掉的只是1/10，那也是不应该的。这是他的第2层的这个坏啊，第2层的坏。第3层的呢，就是不教而罪。你有没有告诉过这个少年说这个鸟是不能鸟蛋是不能掏的？不教而罪，不教而罪之谓之罪也。就是一个法律或者是一个管制，让成员都不知道什么是错，对不对？然后他做了这，你就说他这个。你小学生守则里面讲的是爱党、爱祖国、爱人民，你没讲爱鸟蛋呢，对，对不对？
你也没说爱鸟，你没说爱蛋，你也没说应该爱什么鸟，然后那个保护什么鸟，没讲啊，是不是？你没讲，你给人家判这么重，是不是？你共产党动不动啊，把人抓了判了，是不是？啊，把这个教授都打倒了，一折腾10年，折腾死几百万人，你一句话说啊，这个是我们执政党执政党政府好像你妈错怪了孩子了，你应该原谅。哦，你他妈杀人放火，我应该原谅你，然后人家掏个鸟蛋你就不原谅人家，对不对？你不教而罪之，你自己不知道的事情做错了就拉倒了，别人不知道做错的事情你就往死里整人家。所以呢，这里面就会造成了第3重坏，就让社会成员对法呢不适应、不尊重，就没有法了，因为你很轻易的就可以，我很轻易的一个举动就可以招致你对我一个很重的处罚，然后他有一个很重的举动、很坏的举动呢，然后呢还好像没什么事，那大家还守法干嘛呢？没法尊重这个法了，没法尊重这个法了，这是对法治的极大的破坏。就你量刑过重，这个是对法治一个极大的破坏。动辄得救，对不对？动辄得救，还没怎么地呢，你就给我往死里批。说一句话，说哎，老毛他也不一定都对，你就把人家一家都整死，对不对？然后这边把大山给炸平，把大江给拦住，水淹几个城市死多少人？一句话，哎呀，我们也在总结摸着石头过河，凭什么你他妈摸石头过河？为什么不让我摸石头过河呢？说到底，你不就是因为有枪吗？对吧？所以从这个案子当中，他为什么大家都觉得不服？很多人可能说不清楚。但是呢，他心里头隐隐约约是这么想的，对，就是不服，就是觉得不对。不对，你破坏了法治。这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你比如说贪官盛行的时候，都是什么时候啊？你仔细看历史，你仔细比照历史，你会发现，贪官盛行的时候呢，都是严刑峻法的时候。你比如说明朝，贪污20两就剥皮炫草，贪污10两就流放千里，然后什么终身不得录用什么东西的。最后你看明朝多少贪官，清朝不也是吗？一开始雷厉风行的，然后又这么抓这么杀，后来不都是吗？贪污20两，一个月生活费都20两了，对不对？贪污20两，他的工资一个月才5两，一个月的生活费要20两，你叫他不贪污怎么办？不贪污就饿死，活不下去了。大家都贪污，互相保，你也贪污，我也贪污，反而没事了。你就是说这个刑罚的门槛过低，就会造成所有人都没有办法去执行。像中国共产党也是这样的，对民众的处罚也是放了很多很严苛、很细的这些法律在这里，你稍微动一动，上个网都能被抓起来，对不对？那所以大家都拼运气喽，反正都是违法，那就拼运气喽。就像这个企业一样，税收的特别高，你完全照章纳税的话，根本就活不下去，所以大家只能偷税。那你偷5%是偷税，和偷50%有什么区别？是不是？没有质的。偷个鸟蛋，对吧？你上诉掏个鸟窝判10年，他2个鸟窝判20年，刑事有期徒刑的最高才是15年，超过15年的量刑就要考虑无期徒刑，甚至死刑了，是吧？那我掏鸟蛋都已经是有期徒刑的60%了，那我为什么不杀人放火呢？对吧？他们定的那个嫖宿幼女都不入刑，是不是？拐卖人口才判2年，所以他这个法律呢，就是非常的颠倒混乱，目的就是让人们无所适从，无法去尊重法律，然后使你不可以依照法律去保护自己、救济自己，所以呢，你只能依靠权力。所以他这个把一个掏鸟蛋被判这么重的这件事情，其实折射的就是整个中国司法体系、执法体系当中的这个最底层的逻辑，就是叫你无所适从，从而依附权力。你不用跟我照搬条文，没有用。我们虽然是条文法，但你照搬条文是没有用的，明白吗？你只有依附于权力，人说判你10年就判你10年，那边贪污几十亿，
判5年，或者是造成一个什么工程他错了，投资错了，说要建一个什么什么新城，结果建完了以后都荒了，在建成的过程当中把人家农田都给推平了，让多少农民当年的收入归零，现在他一句话没事，他不用受到任何惩罚，你掏个鸟蛋也判10年，怎么办呢？大家只好依附于人。青天大老爷啊，你要都没有办法依附法律了。实际上说这个判例它的本质最坏的本质就是破坏法治。如果掏鸟蛋的这个孩子是他妈的博呱呱，别说掏鸟蛋了，他进山打猎那是重庆军区、成都军区开他妈军车陪他们进去进山打猎了，枪都人家提供好了。所以说窃钩者贼，窃国者诸侯，就这个道理到今天还是一模一样的，对吧？有权有势的人杀人放火金腰带，对不对？修桥铺路无死海，你没权没势普通人家小孩掏个鸟蛋就10年。OK。241条有一个收买被拐卖的妇女儿童罪啊。那我国刑法的这个规定跟国际公约有严重的不匹配之处。这您细说。大家感觉一下啊，你现在先别翻书，怎么着？你感觉一下啊，你说呀。买个人，大家觉得最高判几年？那可不少了。你感觉一下，买个人判几年？20年。最高才判3年呀，同学们。您这还不如一屁劲儿大。买个大熊猫都不止3年呐。怎么会呢？知道买大熊猫得判几年吗？这我还真没听过。得10年以上啊。嚯！很有可能判无期啊。为什么呀？因为那是国家1级保护动物啊，买卖珍稀动物罪属于情节特别恶劣。哦，有这么个奖。所以同学们啊，尤其是在座的女同学们啊，怎么了？你们连熊猫都比不上啊，太惨了，连金丝猴都比不上啊，嗨，8只鹦鹉的价值都比你贵呀。是，现在1分都不值了。而且更为让人感到悲伤的，怎么说？我们以前的法律居然还规定，如果不阻碍被拐妇女返回家乡的，可以不予追究刑事责任。哎，这叫什么话呀？这个就是甚至都不用坐牢的呀。你说公平不公平？不公平啊！对，这才是为什么2015年刑法修正案9做出的第一个举措。怎么呢？就是把这个免责条款给取消了。应该的。大家看到241条的最后一款，是法条还有没有使用可以不予追究刑事责任的条款？您说吧。没有，法条变成了什么呀？可以从轻或减轻处罚。啊，这不错呀。以后当同学们在熊猫和卖人之间，你选择卖什么呢？您说。还是卖人会比较好一点，不是卖啊，买啊，还是买人风险小一点。不是，您这怎么听着不像好话？你要买个熊猫，那就是几年了？10年，至少10年，起刑就10年。这是行家。